国民党主席马英九今天带着80000多名党员的联署书正式登记竞选连任，而面对现在政府的声望低落，党内也纷纷涌现批判的声音。马英九发表他的参选声明，强调改革不能中断，他要以更紧密的党政合作来担当执政重任。竞选连任国民党主席的马英九总统，利用中午休息时间，在台北市长郝龙斌以及青年学生陪同下，来到国民党办理参选登记手续，借此传达党内团结、扩大青年参与的理念。接着，马英九发表参选声明，强调党政要能够密切结合，才能够继续推动改革。这次我出来参选党主席，道理很简单，就是还是要把以党辅政、党政密合的理念能够贯彻。因为这不但是我个人的责任，也是党员的心声。不过，这是马英九竞选连任党主席，却是面临的执政民调低迷，党内也涌现批判的杂音。马英九只缴出82786名党员联署登记参选，成为正式候选人。比起四年前拿出超过130000份党员联署书，力挺马的党员明显少了许多。如何找回党员支持？马英九强调，当前要做的第一要务是少贪除弊，实现连任政治。人民对中国国民党这个百年老店有更深更高的期待跟要求，当前面对这些要求，我们要做的第一要扫贪除弊。竞选党魁声势大不如前，马英九加重力道，勤跑基层。成为党主席候选人后，立刻赶赴台北市的竞选总部与党员座谈，争取支持。而满99号已经向国民党中常会请假，未来一个月将会利用假日下乡争取支持，希望在7月20号党主席选举当天能够冲高票数。谢君贤、吴家宝、张国良台北报道。